过年民众不免俗的都会吃个年菜，但要怎么吃才能够享受美食又不卡油呢？雾峰的地区医院营养师是建议民众可以尽量以原形食物为主，像是低脂的鸡肉，以穿烫清蒸来取代这油煎跟油炸，也要增加蔬果膳食纤维的摄取。而糖尿病患者则是在白饭摄取，而肾脏病患者则是要注意蛋白质的摄取，有心血管疾病的民众要避免摄取到动物皮跟脂肪，才能够吃得健康没负担。过年团聚围炉，年菜不可少，不免俗的大吃大喝享受美食，像是东坡肉、佛跳墙等高热量的年菜，如果再加上油炸或是勾芡调味，高油高盐高热量统统找上门。要怎么聪明吃才又不卡油？雾峰的地区医院营养师这样建议。第一个就是我们要慎选食材，尽量是以新鲜的原型食材去取代加工的食材。然后再来的话，第二点就是要注意它的烹调方式，我们就是要遵守少油少盐少糖，然后少勾芡的原则，然后尽量是以穿烫或者是清蒸凉拌卤去取代我们的油煎油炸。选择像是鱼鸡肉等新鲜的原型食物，避免腊肉香肠等高脂肪的食材，或者是去皮以及肥肉来降低热量，同时选择以穿烫凉拌取代油煎油炸，并增加蔬果膳食纤维的摄取。而若是患有三高或是糖尿病的民众，也必须要多加注意饮食的摄取。像是糖尿病患者的话，如果我们在吃佛跳墙啊，它里面就容易加一些芋头啊、栗子，然后莲子这些高淀粉的食物，所以我们在摄取的时候啊，可能就是当餐的主食白饭就要减少用量。那如果在吃米糕、油饭这些，因为它都是糯米制品，那糯米它的升糖指数会很高，容易影响血糖的波动，所以就可能尽量要少吃，不要摄取过多，浅尝就好。糖尿病患者注意淀粉量摄取，像是米糕、糯米饭升糖指数高，切勿摄取过多。肾脏病友则是要注意蛋白质的摄取，以及炖品汤中容易含有高钠钾磷，必须要避免。若是患有心血管疾病，则需要减少动物皮等部分的食物，可用豆腐取代绞肉，并加入大量的蔬菜炖煮，才能够吃得没有负担。记者庄世廷、陈庄台中场报道。